个米字口养腿，先给羊腿来个72遍。72遍怎么样的遍？记住4个字的口诀：第一个字怎么摸上边，第2个字怎么摸它下边，第3个字。做啊？先不告诉你，待会残酷你。咋了？你不是说给我吃羊腿吗？为什么用泥巴包啊？这样烧出来才香啊！烤3个小时就可以吃了。香味一下就出来了。姥姥，快一点，我都要馋哭了。急什么？撒点白芝麻会更香。来，先尝一块。好，这香味真是一飞冲天。